《半熟恋人》第二季我们来啦！男生会喜欢撒娇的女生吗？是不是有点 too close？ 那如果你喜欢这个人，他不喜欢你呢，你会怎么办吗？目前还没有。大家有使用过那个情侣头像吗？一只猪跟一只兔子，因为甜蜜甜蜜，而且是独一无二的。我是莫尘小时候的头像。哦，那他的是你小时候吗？他的是他自己、啊、你们是可以一见钟情的吗？我是特别没有良心的人。第一次见面还是小朋友一样，小男孩还不定性，没往那边想了。其实然后是宣传再碰到的时候，就突然他就会跟我讲说，哇，这很猛哎、啊！这个环节要问出来这么多故事吗？《半熟恋人》第二季开始啦！哇，很精致，是帅的，是帅的，你是很干练的感觉。留着留着，这款给我留着。好可爱啊！他天哪，长得好像 TVB 的那种女明星。我觉得他会变得很抢手的下去。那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？她是全场女生里面我最有好感的，我觉得你这样就挺好。哇哦，磕死我了，锁了锁了，就是很直白，就是你的。可以，我好喜欢。我对你是有心动的感觉，我也不觉得有什么丢人了、啊。就是这么直接，就是这么猛烈。各位女嘉宾，你查看了谁的朋友圈，其实就是选择了跟谁同行。我笃定他会来我车上。那万一好几个人开始就玩这么大吗？你的朋友圈非常的让我起飞了。完了完了，吃醋了。他俩好配哦。当我们能玩在一起的时候，理所当然可能也会喜欢上同一种女生。来了个新男生，不如让新来的朋友先挑他想要坐在谁的旁边。我看他的眼神我都紧张。那怎么，我把他干掉？现在男生的这种竞争是摆在台面上来的，我觉得很健康。你行吗？我太行了。到了这个年龄，其实选择空间是蛮少的。我很明显觉得到35岁以后啊，就像在走钢丝的感觉。毕竟之前受过很大的伤嘛，我现在更难把自己交出去。很怕喜欢依赖一个人。也很怕他会离开我，抛弃我的那种感觉。其实我还挺能理解他的，要是我也会放弃。还是继续往前走吧，发生的已经发生了，那就往前看。明天找你约会，就是邀约，然后我约你。我始终向往一段怦然心动的感情。我喜欢你。哇，好巧啊，我都有点被感动了。感情中自己是一个跌倒100次也会站起来101次的人吧。爱情来的时候会尽最大努力抓住他。恋爱真美好。对于真爱的话，我其实我一直都是相信的，所以我不惧怕等待。爱情可以让我的人生进入到一个新的阶段，那我还是会像以前一样100%的付出。在30岁我不会妥协，我依然保有18岁的时候对恋爱的憧憬。Hello，Hello， 哇，好多美女 ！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都是大美女啊！有人来了 ，Hello， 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个小眼神儿，哎，你们都是哪儿的？你看。开始吧。那声音也太可爱了吧。我感觉那位应该是贺婷。哦，老孙是你。她是全场女生里面我最有好感的。我感觉打开她朋友圈都是狗。我记得有一位也会滑板。对，我一下子来精神了。我是可以直的往前滑，然后稍微 F 一下。你是热了，是啊，咋还热了呢？已经暴露了。初次见面就一起干个杯吧。好的，干杯，干杯，干杯，谢谢大家。